我们国人终于可以出国了这件事情，占据了媒体的非常多的版面，大家都非常期待，这是一个好的开始，然后呢，可以为我们将来很快可以到其他国家做很多的准备。基本上，其实现在因为整个 COVID-19 的疫情，全世界其实都饱受整个确诊案例不断的一直增加。那据我们在长期的观察以及疾管署这边的数据显示，其实在博流它几乎从疫情开始到现在为止几乎是零确诊，它国内是零确诊的状况。那我们都会讲一个比较有趣的现象，就是说 COVID-19 它的传染力是非常强的，所以可以看欧美就是一个很好的科学实验，他们不太戴口罩，然后所以就中的人一大堆。博流当地的人也不太戴口罩，对，所以但他们就是零确诊。是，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相信国家是有一定的考量下之后，觉得说在双边的一个旅游可以开始进行。所以我们其实旅游业对这一块来说是还蛮乐观而且有信心的。所以如果在不是博流，我现在去的不是博流，是其他地方，那现在的旅平险一样可以包括这些承保范围吗？基本上旅行平安险里面包含的很多的项目，包含旅行平安保险、伤害医疗保险、海外突发疾病以及旅行不便保险。那在旅行不便保险的部分，因为在疫情达到第三级的时候，我们就认为它保险事故已发生，所以基本上现在目前全球的疫情等级还在第三级，所以基本上现在所有保险公司大概这个部分不会销售。是，那海外突发疾病的话，原则上它会在这个保障范围，不过因为 COVID-19 的疫情非常严重，那传染力也非常强，现在感染人的人数还非常多，所以一般保险公司在销售的时候可能不会包含海外突发疾病，可是这个是最需要的。是，那目前来讲的话，有可能有需要去旅游啊，或者是公出的时候，所以可能买到旅平险，可能只有单纯的旅行平安险跟伤害医疗保险的这个部分而已。是是。那在海外突发疾病跟旅行不便保险，可能就没有办法买到。是。那针对博流的部分啊，刚刚这个林协理有提到，就是因为他博流的这个环境的状况，还有目前到目前为止博流都是零确诊。那据我们到三月底的资料统计的话，博流的这个疫苗施打率已经到达47%。那相对来讲，我们认为他的情况控制得非常的好。而且在这个所谓的团进团出，还有五大原则的控制下，那我们认为说这个的疫情可以获得有效的控制，然后这个旅程可以获得比较有效的控制跟保障，所以在这个情况下，产险业者就愿意提供一个比较完整的旅行险的保障，提供给这些旅客。整个产业对这个 COVID-19 造成的旅游保险的影响，其实已经一年多了。那我们也持续在关注，就是说什么时候可以开放。所以当陈如刚刚主委讲的，当它一开放的时候，其实我们公司国泰、包括富邦、包括安达，其实这三家就积极的投入去做一些商品的设计。那当然也感谢工会这边还有主管机关这边的协助，让我们在整个商品开发能够很顺利的。是，以这个保险来讲，为什么这么快就过关？表示在金管会的那个流程也很短嘛，是吗？因为这个保险商品的话，工会它初步认定它是属于可以采备查的商品。那照目前的送审的一个制度来看的话，我们商品审查就有核准跟备查。是，那核准的部分是要主管机关审核通过才可以去销售，那备查的话它是可以先销售，然后再把送审文件送到局里来，或者是我们指定的这个机构去做一个备查。那这个旅游泡泡保险呢，那工会这边的认定它是组合现行已经目前市场上销售的保险商品的这个范围啦项目，所以认定是属于就是不是新形态的商品，所以就可以用备查方式，所以就速度比较快。也是产险业真的很积极的在配合政府政策去推动。是是，好，这个险当然最大的跟以往旅平险、旅重险最不一样，就是它有个紧急转送，是因为防疫的需要。是啊，就是说因为防疫需要，在你到当地马上就要专机送，它是特别针对防疫，特别针对防疫。其他重大伤病的医疗转送当然也是有，但针对防疫的话，它有特别这样一个保障，因为这个是因为防疫的需要，那这个费用相对比较高。是，所以这次整个业界推出的这个保单来看的话，我们在统一就是这个医疗转送费用上限是400万元。